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您收看大爱一行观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您猜一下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有什么？这个大概就是煮水饺要捞起来的那样的一个勺子啊，过滤的这样的一个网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答案不是啊，跟医学有相关。您再猜猜看，跟医学有相关这会是什么东西啊？怪怪的，这是很难想得出来。这跟这个呼进去的空气是有相关的，待会会跟大家报告啊。这个见证了人类医疗事实上进步啊，我们要心怀感恩的这样的一个历史文物啊。好，提到空气，提到大自然界，我想这个风景的一个描绘啊，把大自然界那个恬静的那样的一个田园风味能够呈现在画布上面，让大家知道我们要珍惜这个一切啊。这其实人类历史里面大概不是一开始先画风景画，绝对是帝王的肖像画先开始的，慢慢的对这个大自然界有了情感，希望也呈现出这样的一个风格出来的时候，才有所谓的山水画，包括东方跟西方都是这样子。这是十七世纪的荷兰的一位画家叫凯普啊，他去意大利留学，把意大利的那个阳光带到荷兰的这一片大地上面，那种画风啊，有意大利的一个风格。那更重要，他是把大地里面不只是人跟这个大地的互动，动物跟大地的互动，大家可以看牛群、羊群，还有这个狗儿啊，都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怡然自得啊，那样的一个天地人动物万物之间的一个互动啊，不是用那样子非常尖锐的对抗的角度，而是用共同生活的那样的一个角度去阐释啊。这个让人家心境啊跟着沉淀下来，这其实发挥的一个作用是很大的。不是人是最大的，我们是跟他们共同分享，共同在这个大地上来生存的。所以他的一个画风大家可以看得到，看了你心情不好，心境上比较有点点心跳过速的时候，大概这心脏科的门诊适合挂这样的一个病房啊，心跳速率啊血压可能就会达到比较平稳的状况，因为天人啊，这个不是交战而变成天人合一的那种状况啊。所以他的画风里面，你看看，就光画这个景色好了，也是啊，看起来那一片的祥和。他后来的画作慢慢减少，这个发生一个原因呢、什么原因呢、他娶了一个有钱的寡妇。这个以前的画家显然生活虽然他有这么好的一个理想，但是还是现实面很困难，卖不太出去啊，画了半天，后来干脆还是有钱寡妇比较好一点，就嫁给娶了一个有钱的寡妇，后来他的这个画作慢慢就减少了，这个另外一个插曲啊。好，这样的一个天空中云啊，云淡风轻当然是好的，可是有时候你看乌云密布，山雨欲来风满楼，那种感觉啊，更是把这个云啊水汽的一个角色啊，把它发挥得更加的那样的一个大自然界的变化，让大家留下深刻印象。是英国画家泰勒他的一个画作，可以看到的这个风云变色，所以那个风的力道可以感受得到。好，我们给大家看另外一种风啊，这个风啊很特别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发生地点，这奇怪，这一群人在做什么？这个做这个吹箭的一个比赛啊，这发生地点是在东京啊，所以这个长度大概1公尺左右，那射出去的飞镖大概20公分左右的一个飞镖射出去，然后这一群老年人或者是这一群人来，大家聚在第一个有趣味性，第二个肺活量的一个增加有一些帮忙，第三个有一点点怀古的味道。为什么？大家想这个吹箭跟日本什么关系？有啊，忍者。日本忍者，不要想到忍者龟啊，忍者他们是武功高强，有时候躲在暗处一吹啊，这个暗杀对方就用这个吹箭了，所以这也算是日本的武术之一啊，虽然不怎么光明正大，不过把它重新改造，让它变年纪大的时候，因为你要吐出来，第一个这个稳定的控制，第二个吐出来那个力道也是要斟酌的非常好的一个状况，对于老年人肺部的功能啊也有所提升啊，这似乎也是一个蛮不错的，我们胸腔科病房的时候可以来设计啊。当然这个绝对不会有一些什么伤害性的这个状况啊，是值得推广的肺部的复健的运动。不过提到吹箭，其实啊更重要应该是它对医疗的一个影响，这是我们的肌肉
这个肌肉，不管是大腿的肌肉或手部的肌肉，它都是透过我们脑部神经的一个髓翼肌下这个指令，下这个指令下来以后啊，会透过神经积水以后，透过神经，神经以后到这个肌肉这个地方啊，神经跟肌肉交接那个地方就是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它会分泌一些化学物质啊，所以告诉它底下肌肉，哎，你该收缩了，它就会动起来，才有办法把这个意志转换成真正的行动。这个中间是要透过神经传导，透过化学物质的对话。所以刚刚讲到那个崔健啊，其实啊，在这个亚马逊河的那样的一个猎人啊，他就发现一个这可以使用的东西，就是他把崔健这个东西啊，箭端啊，涂上这种一种树蛙，一种这个青蛙的那样的一个分泌表皮的分泌物，这个表皮的分泌物就可以使得刚刚神经跟肌肉之间对话把它阻隔掉。意思就是说，下了个命令该动啊，他动弹不得。你看，弄到崔健射出去到那个猎物的时候，那个猎物便突然间肌肉没办法行动的时候，他就会麻痹，所以他变成打猎的工具啊。后来呢，慢慢的演化成医疗，也不是演化，就是把它运用在医疗上面，就跟麻醉有非常密切的相关的。这个是1842年的时候，人类历史上第一个手术。手术以前不就有吗？第一个麻醉的手术啊，请大家注意，这个病人在这里，这个是开刀的医师啊，这个是麻醉的医师啊，这个麻醉的医师啊，还特别注意着这个病人的这样的一个状况，然后用一个东西给他弄。那这个是什么样的状况？就是我们刚刚看到很类似勺子这个东西啊，其实它这个可以拿下来再兜上去，然后这个上面再弄一个纱布的情形的时候，再用这种，这是乙醚或者其他的化学物质啊，可以让这个病人吸进去以后，哇，就昏昏欲睡，不知道疼痛的状况之下，这个开刀才有办法顺利的进行。所以这在人类历史啊，是非常重要的一步。1842年，距今也不到160几年的一个岁月而已啊。后来发现说，开刀的时候，如果譬如说开肚子，你如果说虽然它不会痛，但是肌肉还是会紧缩啊。紧缩的时候，您的开刀有一些深部的地方，哎，不容易去接触到的时候，让它肌肉松弛，哎，有没有办法进行？就用了刚刚崔健上面那个箭毒啊，它这个提炼出来的东西啊。所以人跟大自然界的一个互动啊，麻醉啊，能够进行啊，无痛的状况之下进行麻醉，这个是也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啊。一个20多岁的一个女性病人啊，她要开刀，第一个剖腹产，因为她怀孕了。哎，可是大家觉得奇怪，为什么她姿势要这样子呢？也因为她在怀孕的过程中，后来发现肺部有一个肿瘤啊，这个肿瘤造成她肺部功能，大家可以看到白茫茫的一片。那在要麻醉状况之下的时候啊，麻醉科医师就知道这个一定是一个需要特别去注意的一个状况。为什么？这是他的支气管镜，我们可以看得到，从气管进去以后，这是会厌软骨，再进去声带这个地方啊，这两片是声带，再进去就是我们的气管，气管会再分支变成支气管。哎，大家看到刚刚那个支气管那个地方啊，就扁扁的这个状况啊，所以跟正常的时候这是扁掉的。这是正常的状况，所以他的呼吸啊就会受到压迫这个情形啊。所以开完刀以后，这个病人可能管子没有办法拔起来的这个状况啊，麻醉科医师事先就要跟病人沟通好，因为这种啊弄这个管子啊是蛮辛苦的状况。那怎么将来能拔掉这个管子啊？就是透过一方面透过呼吸器的帮忙，一方面透过化学治疗，把这一片有问题的，这是淋巴瘤的这个状况，给他做化学治疗，2个月以后，这个状况进步，他压迫到气管、支气管的那个状况啊，减轻以后，这个管子才能拔掉。所以这个背后的辛苦啊，有时候我们要了解，这个一方面是病人，一方面我们要了解医疗能够顺利的让病人呼吸啊，也不是件容易的事情啊。感恩啊，感恩，再会。